那钱妈妈就弄啥条子请他吃兰州人家推荐的啥？因为我别人家给钱你就是想当我。就我刚刚吃的好吃就是烂的梨。那是死噻。你死得来不小会儿你要把胳膊儿撕破哈。哦。没过来的嘛。你看那个鸡一天做了弄多遍硬是管不住了别的油醋了给它转进去了。那是爷快点来转点鸡啊又跑进去了。来了。就弄住哈哈哈哈。把我老板你转来看了。那挺萌萌鸡的。你儿子不喊他鸡你好不容易收你这个你一天饭。那钱妈妈就弄啥条子请他吃兰州人家推荐的啥？因为我别人家给钱你就是想当我。你要背着背一爪子是不是要过猪头？哦，看到毛毛有了的嘛，还不叫给过起来？嗯，就是这个味道，好吃，跑二了。吃鸡脚板了吗？嗯。真的香的，这我好吃不啦？哎，来个兔子呢，还叫叮咚
你不说你要吃吗？这我直接我来看了，这种喝的好苦的。名字叫的还没看嘞，明天再弄。哦，今天晚上吃的是栀子个，明天又吃辣子。椅子今天不是有弄到啊？你过级别的长了好多只脚脚。椅子脚脚还整一盆个。